好酷、啊！一大早起来，爷爷的外甥外甥女就来看爷爷了。爷爷像往年一样，给每家每户都炒的花生，还一定要亲手塞在兜里才放心。只要有爷爷在啊，这些姑和叔啊都是孩子。每年爷爷也是盼着这些孩子能来看爷爷，也没有在这吃饭的，一般都是来了拿点东西放下，玩一会儿就得走了。还有好多门要出啊，过年啊一天都得串好几家，要不然这个年就串不完门。等这些亲戚走了，咱们今天也没地方去了，领着大家上山里边玩玩吧。走，咱们去看看我们这边的山，再穿过后山和樱桃园，咱们就到了山上。先打扫打扫卫生，毕竟在山里面生火一定要注意安全。用燎火煮上点栗子，一会儿边晒太阳边吃栗子。我们今天一家人在山里边煮栗子吃，然后我们还准备了好多好多菜，大家有没有想来玩的？跟阿姨打声招呼吧，小牛。你好，师傅，你好。阿姨好，叔叔好。走，带大家看看我们山里面。大家好，我是九月，今天是正月初二，是我们这边回娘家的日子。结果今天早上接到电话，我妈妈他们得回去工作了。我姥姥那边我们昨天也去了。今天如果是去年的今天的话，我们应该和婆婆一起回我婆婆的妈妈家，结果今年姥姥去世了，也没法去了。今天就哪里也没去，就领着自己的婆婆来到了山里。反正怎么说啊，今年是婆婆第一年没有妈妈了，对吧，就没有娘了嘛，就生怕我婆婆她今天会不高兴，所以今天我们一家人就来到了山里面。我今天一直说实话我也不怎么会说，我就一个劲的让我婆婆哄着孩子。就感觉哄着孩子的话就会让她特别特别的忙碌，可能暂时会忘了今天是什么日子啊。今天中午啊，我们本应该吃个好几个碗吧，是吧，然后我们就一起拿着菜来到了我们的山里面。就带着婆婆一起在山里面看看风景吧，看看自己这些年的努力。反正人到了中年，我们不能再只考虑自己的心情了，对吧，我们还得考虑考虑我们身边的老人，他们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。我可能现在还体会不到我婆婆的那种心情，但是就是觉得反正今天我婆婆肯定不好受，我就带着她出来放松放松，看看我们的山里面，毕竟我们都是山里长大的孩子啊，在山里面的话可能会有一种家的感觉吧，是吧。改天的话我们会一家人去大姨家坐坐，就是说好了，我舅他们也不让我们去看他们，就让我们一起去大姨家聚一聚，就是反正过年了嘛，姊妹们坐一起吧。说实话我是那种比较慢热的人啊，刚开始我姥姥去世的时候，因为我姥姥躺了好几年了嘛，我婆婆和我舅他们就一直在身边照顾，就是已经离不开人有三年多了，就每天晚上都得有人倒着这样子去陪床嘛。我生完孩子也是，就是还不到满月吧，然后就接到了我姥姥的病危通知。我婆婆就立马赶回来了，我也是出了满月我们就立马回到了老家。就给我的感觉是，我婆婆的话她只要在老人身边，哪怕她不是天天去照顾老人，她也会觉得特别踏实。你像如果说我们要是在外地的话哈，我婆婆她就那种感觉，就好比说老人，我的老人有可能随时不在了，但是我依然在外地，我可能哪怕两个半小时的路程可以回到家，但是那种感觉还是不一样的。反正今天的话就和婆婆一起在山里面开开心心的吧。今年嘛，就是我们第一年不再去回去姥姥家，就是回门了。反正就跟婆婆一起吧，在山里面转转，领着大家一块看看我们的山里生活吧。人到中年，我们不能光考虑咱们自己的感受了，也得考虑考虑我们的父母了。我婆婆是一个很坚强的人，哪怕我姥姥去世了她会哭，但是呢要在家里边和我们一起照顾孩子，就是
特别特别坚强一个人，说实话。你像我们家里的话，就是很多的活呀，以前都是我婆婆闯，因为我公公他是只有一个男孩子嘛，其他的都是我姑他们，我有五个姑。就是在家里的话，我爷爷他们都是那种特别特别老实的人，家里边可能得需要我婆婆一个人去承担这些事儿。家人们，你看这地里面有什么？是不是有种子？有种子，我们就有希望。加油！